欢迎来到小布的玩游世界。我们今天呢要来玩的是一本本子，新的本子。其实这也不是新的，这里面装了很多的记录表。然后这个是一个箱子，美劳箱。你看到里面的东西吗？有贴纸，还有一个袋子。那这边呢？这边有好多的东西。那我们不只介绍这两样，我们还要介绍这支笔。这支笔它这个是把手。那我们就先从哪一个开始来点点看？1、2、3，就用这个先开始咯。这个本子它是好的，只是它是旧旧的，因为这是我之前小时候的时候画画比赛得的。但是其实我现在也是小孩子啦。然后我们来看看里面有什么吧。我今天不是要介绍全部，我今天只要介绍一张图。大家你看清楚一点哦。看这个，它是小象公主，然后这一只它就是小象公主。这个图案很可爱吧？然后我们觉得这个是什么嘞？腮红，是腮红对不对？恭喜你们答对了。这个圆圆的就是腮红。腮红它可以用什么嘞？腮红它不是就会红红的，像我们的脸蛋一样红红的，红红的它是不是就很可爱？你看这个。这一只大象是我姐姐帮我画的，然后这个颜色是我妹妹跟我一起做的。这个是它的皇冠，它的皇冠有一点折到了，没关系。那要给你看别页吗？我找一下，等我一下哦。我们先休息了一下，再继续好吗？